大家注意看哦，把大虾和西兰花搭配在一起，做出来的美食啊，居然这么的好吃。今天我就用一个视频教会你，夏天想吃点清爽的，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啦。这个东西啊，很多地方叫它西兰花，也叫它椰菜花，不知道你们老家那里叫它什么呢？我们把它切成小朵，放进淡盐水里浸泡个10分钟。盐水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还能去除西兰花里面隐藏的虫卵和脏东西哦。浸泡完以后啊，用手轻轻的抓一抓，这样西兰花就能洗得干干净净了。然后烧一锅开水，加点盐和食用油下去，这是西兰花保持翠绿不发黄的关键。我们把西兰花倒下去，烫个3分钟啊，就可以捞出来备用了。做法和细节啊都教给你们了，如果还是记不住的话呢，可以把视频点个赞收藏起来哦。以后想吃不会做呢，翻出来照着做就可以啦。接着把去壳的虾仁下锅，加一勺料酒去腥味，同样是水开烫个2分钟，就可以捞出来备用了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调个料汁，碗里放盐，1勺蚝油，1勺土豆淀粉，调味呢我们就加1勺松茸鲜，有了它啊，能让整道菜吃起来更鲜香味美。大家看它的配料表非常的干净，就是用食用盐搭配松茸、杏鲍菇、香菇、猴头菇，还有胡萝卜、番茄、菠菜等天然果蔬粉，食材丰富，维生素含量高，没有那些不好的添加，老人小孩啊都能放心吃。我把同款呢放在视频左下角了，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去看看哦。最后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勺子搅拌均匀备用。另外起锅，再倒一点食用油，油热之后呢，我们放多一点的蒜末，大火炒出香味，然后把调好的料汁倒进去，小火熬煮到汤汁微微浓稠就可以啦。这时候呢，倒入焯好水的西兰花和虾仁，大火翻炒均匀，让西兰花和虾仁都裹满浓郁的汤汁，这样就非常入味了。这样做的西兰花烩虾仁，虾仁滑嫩 Q 弹，西兰花翠绿清爽，荤素搭配，营养更均衡，不仅味道好，还能给孩子补充维生素。学会啦，赶紧给家人做起来吧！